我终于和你完婚了，我高兴。谁还想他？如何不嫁给我？难道我在你心里就一点位置都没有吗？啊，哪怕是一点点。说话，他到底哪一点好？我哪点不如他？啊！我身为一个太医，我对你一心一意，我在你面前可以放下尊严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要。难道我在你心里连一点尊严都没有吗？这样，你救他，你救小英吗？啊！去啊！时光一别经年，从不曾忘旧容颜。每想一缕清浅，仿佛孤身梦中相见。